世界喧哗，迷雾模糊你的轮廓，记忆轻扰我，清醒我如何放下这承诺，去让负我沉默人魂魄，反复着我谁必须懦弱，没有抉择命运谁把握，无法沉默闪躲迷惑，呼吸依然热火，芊芊，谢谢你一直以来为我做的一切。这是哪儿的话啊，师哥？我不为了你，我为谁呀？不过你突然间这样说，我都不好意思了。哎呀，庞老板，你说你真声谢谢，是不是有点太晚了？再说了，是谁为你出生入死啊？啊，你是不是应该也跟我表示表示啊？谢谢你，兄弟。哎，这还差不多。师哥，你这次是专门来救我们的吗？那你怎么知道我们被关在这儿啊？我是来破坏导弹的，无意间发现了你们。啊，那我们岂不是走狗屎运了？师哥，你好厉害呀，我越来越崇拜你了。不就拆个导弹吗？有什么了不起？意义。怎么闻着空气中有一股森林的味道呀？哪儿呢？哪儿呢？我怎么没闻见啊？啊！你们这一唱一和的，有没有考虑过我的感受？真行！哎呀，我知道你对我也很好了，可以了吧？这还差不多。我要走了。啊！你们趁四友的部队来之前，赶紧躲回洞里，天黑之后再出来。师哥，不是都结束了吗？可是为什么还要再躲回去啊？我估计啊，那个世界的人如果发现你们知道平行世界和被感染者的秘密，不会放过你们的。哎，彭老板你放心啊，这个秘密我一定会守住的啊。这些探险者知道的越少越安全，等天黑之后把他们送回百慕镇。嗯，那师哥你不跟我们一起走了吗？我还有一些善后的工作要做。哦，明白了。师哥你老实交代，你是不是去找胡月呀？我走了。四友，恭喜你成功了。谢谢。刚刚收不到你的消息，还以为你死了。其他人，就剩我们三个了。那些被你救的探险者呢？都没能幸免，都死了。没错，现在我只想回去找胡月。今后有什么打算？嗯，经过了这么多惊心动魄的事情，我觉得以后再遇到任何事情都不算事儿。至于打算嘛，我觉得一切都是徒劳。就算你被未来规划得很完美，但是计划没有变化快。我只觉得平安好好活着，珍惜身边的一切才是最重要的吧。是啊，人生无常，世事难料啊。对了，反而是你经历了这么大翻天覆地的变化，你有什么打算？我能有什么打算？带着夺心伤害林奇的原罪继续愧疚地活着吧。我没有什么奢求，能活着对我来说已经是最大的恩赐了。这颗心脏已经牵扯和改变了这么多人的命运，我不想再有人受到伤害了。与其说是伤害，
还不如说是命运的安排。就像我，当我发现我爱上彭森的时候，林奇早就醒不过来了。彭森说的对，他告诉我，人呢，不能一直留在原地，要向前看。所以我希望彭森也能向前看。我现在说这些话有些自私，但我看到变成植物人的林奇被关在水缸那一刻，我就告诉自己一定要为自己活着，不能有一丝遗憾，因为生命真的太脆弱了。所以我真的希望不管你们在哪儿都能够好好的。也许这就是真的爱上一个人的感受吧。我希望彭森好好活着，希望他能够幸福，哪怕给他幸福的人不是我。念念不忘必有回响，我相信你对他的好一定也会有回应的。但愿如此吧。可是我有种强烈的预感，即便他们回来了，这事情也不会那么容易结束的。只是你当初的承诺还会兑现吧？你说呢？我就喜欢这么仗义的朋友。不过话说回来了，你不会是因为愧疚才去接 Sue 的吧？行啦，一起去接他们吧。你终于回来了，我们赶紧回去吧，我不想让你再受到危险了。你的祈祷很灵验，我如你所愿回来了。走。机长，好样的，好样的。彭森，我真没有看错你，没有你的帮助，我们没那么容易解决这场危机。既然现在两个世界的危机已经平息了，我希望我跟胡月现在就能回到我们的世界。你放心，我们绝对会守口如瓶的。你是我们的大英雄，我真的非常感谢你。我也十分理解你们想要回去的心情，不过这件事牵涉到机密问题，必须先由总部批准才能执行。给我个期限。你放心，这件事我一定会尽力地说服总部，尽快地落实这件事情。你辛苦了，先回去好好休息吧，剩下的事交给我来处理。好吧。森迪。机长。安排彭森和胡月入住基地的特别套房。好的，那二位请跟我来这边。请。那二位好好休息，如果有什么需要可以随时联系我。好的，谢谢。谢谢啊。不用找了，不会有的。你怎么知道我在找监视器啊？因为现在我们对他们没有威胁，他们自然不会再监视我们了。你，哎呀，你这么出力肯定是不行的，我来帮你吧。坐下。哎，有没有想过，如果他们不放我们回去，你有什么打算？我啊，其实能跟你待在一起，我去哪儿都一样。为什么？
其实我比你更想回去。你在那边也没什么牵挂，但我妈还在那儿呢。可我想过，即便他们放我们回去，也不会放过我们的。所以待在这儿可能会安全一些，就像我爸爸一样。而且我们一起经历这么多，我越来越发现我不能再失去你了，所以不想再让我们冒险了。你真的变了。变了？是变好看吗？不是以前那个牙尖嘴利的小骗子了。你才小骗子呢，真是的，也不知道是谁。我当初认识某人的时候哈，就是高高在上，自以为是，而且都不管别人死活的。我收回我刚才说的话，你不是小骗子，但依然牙尖嘴利。如果我们真的回不去了，那我们只能相依为命了。林奇是我唯一的亲人和爱人。我对你的服务很满意，谢谢。孔三，你就是白眼狼，我不管你了。亲人和爱人，他们真的无路可选了吗？当年的胡天明你还记得吗？联盟政府不会让平行世界的人回去，这是死规定。万一他们把平行世界的秘密说出去，后果会很严重。我真的不明白，彭森为我们立了那么大的功，为什么依然还是不相信他？而且就算这个秘密被他们那个世界的人知道了又能怎样？以那个世界的科技水平，对我们根本就构不成威胁，你们又何必这样呢？艾娃，只要有万分之一的机会出现问题，总部也不会答应的。再说我绝对不允许你再出现任何意外的状况。我能有什么意外？我倒是担心你下一步你是不是还有什么别的计划。一直以来你在我心里最为重要，难道我在战场上出生入死你看不见吗？难道我为了你，为了这个世界付出的一切你看不见吗？是哦，林奇他救过我的命，彭森也救了你的命，你忘了吗？是哦，如果你坚持要这么做，我也会不惜任何代价去阻止你。行了，你别说了，你就承认吧，你一定是爱上了那个家伙，对吧？是哦，你真的是不可理喻。让你死无葬身之地。来，胡博士，我来正式介绍一下，这位胡博士以后就是我胡月的爸爸了。恭喜你们父女团聚了。啊，坐。来，恭喜我有了个爸爸。对了，爸爸，为什么今天吃饭没有叫胡恩希奇过来呢？你们是平行世界的人，
平行世界在这里是一个机密，所以我不能告诉他。胡博士，我想今天您叫我们来不仅仅是为了吃饭吧，你能告诉我们我们什么时候能回去吗？别急，现在你和胡月的事已经被帝国总部知道了，你们先在这里住一段时间也是挺好的选择，正好我可以替老胡给我们的女儿尽一些当父亲的责任，对吧，乖女儿？哎呀，我从小做梦都盼着有一天能跟我爸相聚，现在这个愿望虽然只实现了一半，但我也心满意足了。只要你愿意，我会尽我所能给你一切想要的。命运啊，你曾经失去的终究会以另一种方式回到你身边。其实住在这里就好像移民一样，只要亲人在，其实在哪儿都一样。人的求知欲和好奇心是把双刃剑，利用得好的话能让科技飞速发展，利用不好就会让生态崩坏。你爸爸是幸运的，他虽然失去了妻女团聚的机会，但这里的条件给了他足够的科研支持。虽然这个世界科研技术比较发达，但在生物学和生命科学领域却发展缓慢，但我相信不久的将来，人造心脏一定会取得巨大成功的。无论如何，我是不同意留在这里的。就算是移民，那也是我们的自由，更何况我们不属于这里，这里也不会完全接纳我们。你经常来看他？看看他，我内心会好过一些。我能明白你的心情。我和你现在所做的一切都挺自私的，只不过是为了让我们心里好过一些。不，你不一样的，你为了自己的爱人历尽千辛，为了两个世界的安宁不顾危险，即便冒着失去自由的代价也要回到这里。你这么勇敢，这么伟大，怎么会是自私呢？男人吗？都有点英雄主义情节，其实就是不甘心。但也有可能是我放不下林奇，我一直都在想，如果我能带他回去，找个器官捐赠的心脏给他换上，他或许就能活过来。如果这样可以的话，我可以跟我爸说，让他安排。可能吗？就连我和胡月以后能不能回到我们的世界都还是个未知数，何况此后他根本不会放过我跟胡月。我后来渐渐看出了他的野心，原来一切只是一个开始，他想要做的远不止救我那么简单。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我跟胡月要么永远被困在这里，要么就会被饲养秘密处理掉。不会的，我会不惜一切代价帮你们回去的。逃命逃到吐血的感觉也太损伤了吧。也不知道师哥跟胡月他们怎么样了。你放心吧，哎，有你师哥这个分亲在是肯定不会有事的啊。无论如何我一定要等到他们。那行，那我陪你等。真够意思。
倩倩，这里可是他们的老巢，咱们为什么非要住在这儿啊？你用膝盖想一想，如果那些人没有被剿灭，早就跑路了，怎么可能还在老穴里面等死？话是这么说，可是我还是觉得住在村民家会比较安全啊。我当然还有别的打算了，如果能在这里找到一些关于另一个世界的资料和秘密，对我们来说也许有帮助呢，总不能在这儿等死吧。哦，有道理啊。倩倩啊，我真没想到啊，别看你平时是大大咧咧的，其实你还是一个非常细腻的女孩子。我现在是越来越佩服你了啊，我现在正式宣布，你就是我的雅典娜女神了。女神啊？不要啊，你这胡月都是你的女神，你那么多女神，不要。哦哦哦，不叫女神，不叫女神，那我再想一个啊。我在想啊，那就叫宝宝吧，啊，宝宝，宝宝，对啊，这样叫起来会比较亲切。嗯，从此以后你就是我的粉丝了。啊，不不，是我就是你的粉丝了。啊，那既然要当我的粉丝，就要有粉丝的觉悟，以后我说什么就听什么，听见没有？哦，遵命。现在我命令你去别的房间再去找一找。哦，你到前面走。哦，我带你回。局长，他们来了。啊，在基地里住的还习惯吧？你们商量出结果了吗？你们看这株植物，在生长之初，它是栽种在土壤里的。之后，才被人为的移植到这花盆里。在这里，定期有人给它施肥、浇水。看，它长得多好。其实对它来说，这里虽然不是它原来生长的环境，可如今的一切，更有利于它的生存。你们说是吗？我相信。植物如果可以选择，他也希望在大自然中生长。和浩瀚的宇宙相比，万物都是渺小的存在，又何必这么执着呢？说白了，你们根本就没有打算放我们回去，对吧？很抱歉，总部没有批准让你们回去，但这个决定不是否定或不信任你们，而是不能破坏了我们这世界的安保准则，请你们谅解。破坏准则？我的出生入死，难道就换来这个结果吗？在宇宙中，每个世界之间的关系，其实就像黑暗森林一样。就算你自己抱有善意，可是你不能确定对方是否跟你一样也是善意的，而在这种种关系之中，也会随着各个世界的政治、经济、文化的不断发展而产生改变。你这些话，当初也跟我爸说过吧？彭森，我非常欣赏你，我相信不管在哪个世界，你都会有很大的成就。你们放心。在这里，你们会享受贵宾一样的待遇。彭森，你可以继续你的武器研究，我们这里的条件和设施相比你之前要高端得多，相信能更好地帮助你完成你的目标。胡月，如果你有兴趣，你可以在这里当艺人，我可以安排为你做全方位的包装。还有，彭森啊，你留在这里，也会离你的林奇更近一些。艾娃跟我提过，你想找器官移植的心脏，让林奇重生。这一点，我答应你，我一定会尽力帮助你的。你们已经害死林奇，
现在还要利用他编故事，你觉得我会相信你们吗？把我们留下来只不过是温水煮青蛙罢了，仗着你们的科技比我们先进发达，却认为我们应该屈从于你们。你们为刀俎，而我们为鱼肉，把我和胡月留在这儿，是为 Sale 和胡恩熙的健康上个双保险吧？你们的所作所为真让人感到恶心。你认为你们现在还有别的选择吗？看清现实吧，年轻人。哎，王帅，王帅，你冷静一点。想让我对你们屈服？告诉你，别做梦了。我希望你能冷静地思考一下现实。我不希望看到拯救我们这个世界的英雄会被困在囹圄之中。你相信我，我一定会尽力帮助你的。我还会相信你吗？把他带下去。是。这些人将仇报的小人。林叔叔，他只是一时冲动啊。你放心，我不会伤害他的。我只是想让他冷静一下。这儿难道就是卡辛的房间？很有可能。卡辛这小子对于古典音乐的了解仅次于我。不过这儿能有什么线索啊？线索那么容易被找到，还能叫线索吗？不找找看，怎么知道会不会有新的发现？这儿怎么会有拼图啊？一看这小子就是个单身狗。宝宝，你看，这不是百慕坡的地图吗？快拿着。还有这个，这怎么画了两条鱼啊？这会不会就是双鱼玉石啊？传说中，双鱼计划在打开两个平行世界的时空裂缝后，用反物质制造了两块开启时空裂缝的双鱼玉石，但其中一块在百慕坡遗失了。但这只不过是个传说啊！就算这是真的的话，这双鱼玉石被我们找到的几率也太小了吧？小并不代表没有。如果我们能找到，那我们岂不是就能到平行世界去找他们？有道理啊，你真棒！林局长，艾娃想见你一面。让他进来。又是为了彭森的事？为什么就不能放他们回去？艾娃，你我都知道，我们耗费了巨大的人力和物力，来保护平行世界的秘密不外泄。一旦那边那个世界利用平行世界的恒定规律来威胁我们，我们的世界将受到极大的威胁。彭森的事我已经尽力了。为什么一定要彼此仇视对方呢？就不能和平相处吗？害人之心不可有，防人之心不可无啊。我跟你保证，彭森一定会保守秘密的。你就送他们回去吧。你可以瞒着所有人纵容室友带林奇过来，这次为什么就不能瞒着所有人再偷偷送他们回去呢？当初带林奇过来的时候，我还有办法瞒着总部，但自从彭森发现了卡辛的计划，总部就开始调查关于彭森的一切，包括我和 Sale 还有你。那怎么办？你放心，我会帮你和 Sale 承担一切林奇事件的后果。这件事情是因我而起的，你要承担就让我来承担吧。爸爸老了，无所谓了，但你们还年轻，你们还有很长的路要走。爸。但是你一定要记住，
庞森不属于这里。不要因为你的同情心和你的善良做出越界的事，这样只会让我们对你的付出都毁于一旦的。艾娃，我希望你能说服彭森，让他安分地留在这里，好好生活下去。开门。我爸他真的尽力了，昨天还说要帮我，今天却来当说客。你们到底在演哪一出戏？我和我爸是真心想要帮你的，可是现在事情已经曝光了，总部已经开始调查这件事情了。现在我爸他自身都难保了。这个你不必担心，这次剿灭了卡辛集团，你爸立了大功，一定会将功补过的。难为你到这个时候还来安慰我。那天是我一时激动才说出那样的话，其实我心里是信任你跟你爸的。是真的吗？吹高了声。